那我们今天就利用星座盘练习一下这些常见的星空上的星座。那这个星座盘其实是把星空中的位置跟这些星座是变成一个平面。看过天空吧？天空应该看起来每个位置都离我们非常遥远嘛。应该是立体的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变成一个平面图，虽然方便，可是会有变形的问题。你们有学过地图投影法吗？没有啊。哦，我知道。有学过地图吗？地理课开始不就上地图吗？没有吗？有地图啊。好，有各种投影法介绍吗？没有上，是跳跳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考那些什么，怎么样把星空投影到平面哈？你只要知道，我们现在用的这个星座盘是把星空立体的星空变成平面结果。所以有时候还是会请你看一下这个模型。有空的话，你可以看看这个模型，这个叫天球仪，模仿天空的一个仪器。各位看到这个亚克力透明的球壳吗？上面有很多星星星座、恒星、星云、星团，甚至银河系都有。像这个就是模拟天空的。然后里面有没有看到有一颗小小的小球？有。这一颗小球就是地球。以地球为中心，无限远做半径，去假想这个天空，就是所谓的天球。上面跟地球一样，可以划分经纬线。这一些天球坐标，请各位参考课本图形。这个模型你有空来看哈。那这个天球坐标，请看课本图形。有课本的话，翻一下25页。好像讲错页了，放在更后面，抱歉。请翻到28页，然后把学习加油站画一个重要记号。这是天球坐标，考试会考的。里面那一颗地球，有没有学过地球经纬线？地球经纬度学过吗？没有。如果你有学过地球经纬度概念，来看一下，地球是不是用赤道把地球分成北半球跟南半球？对。然后平行赤道是不是画分纬线？通过两北极是画经线，你把它无限放大，就会变成天空上的坐标了，就像课本图那样子。哦，所以天空上也可以类似像这种方法来划分经纬线。那因为是以赤道为基准的坐标，所以就叫做赤经、赤纬，只是多了专有名词。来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红色胶带？这个红色胶带就叫做天球赤道，因为它就是地球赤道无限放大，跟天球相交的这个圆圈。而这个圆圈是不是可以把天空分成北天跟南天两个部分？讲白话文就是北半球天空跟南半球天空，然后它们都有一个极点，天球北极跟天球南极点。这两个极点有没有看到一根金属棍贯穿过两点？有。然后不管地球怎么动，天空看起来是不是会旋转？天空不管怎么转，是不是这个轴是不动的？因为这就是我们地球自转轴。好，所以我们把地球自转轴看一下这本图，它用很淡的黑色曲线，是不是连着一个到天球南北极？那一根就是我们地球自转轴，一般简称为地轴，也就是所谓的极轴，在天球上就叫极轴，连接天球跟北极跟南极。那我们的星座盘，你现在随便转一转，请你不要这样转。我的意思是你转动它上面这个转盘，不管怎么转盘。转盘里面是有一点是固定不动的，看到了哈？来，现在请各位先看一下，那个有一些内容，也许你还没有学会的，我下礼拜会讲完整，原理我会讲清楚。今天先学会使用星座盘，跟学会它的结构。那现在各位看到星座盘，你们有没有带圆规来？有带的请举手。没带来看一下，可以跟他们借手放下。只有一个步骤要画背面哈，等一下我们再做。量角器有没有带都没关系，待会你够目视估计一下就好了。因为我要教你们用计算，而不是测量。测量只是辅助而已，因为测量难免会有误差，计算就比较不容易出错。尺，拿一个直的东西就可以做了哈，有笔吧？好，麻烦各位尽量用蓝色笔写，方便老师批阅。尽量用蓝色哈，作答的时候尽量用蓝色。那如果没有蓝色笔，请避免用红色系列，不要用红的、橘的写哈，这样老师改的时候搞不清楚是你写的还是我写的。来，这个学习单你就一边配合着做哦。星座盘有内盘跟外盘，就是上下两盘。来，你们现在星座盘拿出来，
有没有谁没拿到大颗的？大颗的都拿到了吗？拿到哈，有透明片，这一片透明片就是上盘，像荧幕上各位看到左边，然后你把它翻过来，现在看背面就好，现在看背面就好，背面跟正面的底盘是完全一样的，好，所以你翻过来背面就好了，你的上盘这边遮掩了哈。背面这边各位可以看到，是不是星空中印了很多的星星，然后连成星座，上面帮你写名字的，亮星还帮你标名字，对不对？然后上面还有一些月份日期的刻度，另外还有2条线，看到吗？好，这个就是内盘，它就是把星空中的恒星星座，或者是离我们很远，一辈子看起来相对位置几乎都不变的星系、星团放在上面。然后各位看到的结果就是荧幕上右手边这个啊，现在各位先看右手边这个就好了，就是背面就好了。没有印星座盘3个字这一面，这样比较好沟通，看到吗？好，然后为了方便你的图跟我的图长一样，所以你跟我调的是一样的方向比较好处理。你现在怎么调呢？好，我介绍一下哈。你先了解，这里面有很多东西要认识。有没有看到你的星座盘里面还有一个红色圆形，跟一个黄色虚线圆形？可以哈，这个等一下都要读出来。然后老师要让各位确定各位都找到它了，所以在学习单的第一个步骤，描了一个星座盘的样子，上面是有标示主要的东西，并且拉线。那你记得不要填错格，那每一格都有分数配分的哈，不要填错格。来，我们现在都坐在一起了，不可以互相参考答案或讨论？可以，不然坐在一起干嘛？不是考试，只要不是考试，你们可以讨论哈。你们答案都写正确，有2个好处，你得100分很高兴，我改起来比较好改，好不好？但重点是要把它学会，因为没有时间重教，你要回去把它学会哦。来，现在请各位翻回来，如果你待会不好看的时候，你就翻回去看就好了哈，因为表面有东西遮着嘛。你现在翻回来，星座盘看的是像学习单长这样的。然后你的时间跟我调一样，这样你待会按图索骥比较好找。荧幕上老师已经调好了，调好的时间是9月23，今天几月几号？今天是9月24，等于是昨天晚上12点，是今天0点的时候的天空，就长这样。好，有没有玩过星座盘？没玩过的我讲一次。透明片上面是有时刻，找到一个子夜12点了吗？然后你跟下盘那个纸板的9月23找到了吗？9月23找到没有？把它对在一起，就会跟荧幕长一样的。左右邻居互相检查一下，调对了吗？互相对照一下，调好了吗 ？OK 了哈。好，以前学姐们他们上课因为抓到 flyer， 我会请他们当场调好，拍照送出来给我看，然后他送出来我就知道谁在糊弄老师了。你糊弄我没关系，每一步我不可能每一个去检查的哈，你自己一定要做对，因为你只有一次学习的机会，所以不放心，请同学你帮你看一下，对照一下，有没有跟荧幕长一样？好，我们刚刚转的过程当中，是不是有一个暗扣住的位置几乎不动？那个位置就是天球北极，那个位置就叫天球北极。现在有一颗星非常靠近这个北极点，那我们就把它叫做北极星。你不要写北极星哦，因为老师文字叙述里面就有写到北极星，你不能再抄北极星。这个位置的标准说法是天球北极，不要写错格，它是星座盘中心点，那个线看清楚位置，写错格当然就错了哈。来，有没有找到星座盘的中心暗扣的位置？这个位置就是天球北极。那附近有一颗星就叫做北极星。现在北极星在哪一个星座？在哪个星座？有没有看到小熊2个字？用那个比较粗黑体字写的那个是星座名，然后那个亮星名在你的星座盘上面是用标牌体啊，比较细小一点写的字，这样跟得出来吗？一个是星星名、亮星名，一个是星座名。星座名它都用比较粗的黑体字写的，2个字的，都是2个字的啊，所以你不要读错哦。好，这个小熊座的尾巴那一颗星，就是
就是所谓的小熊座阿尔法星。那在中国古代把它叫做勾陈一，北辰。那也有人把它叫做北极星。那我们大部分都叫北极星的哈。这个北极星或天球北极，在天空上，你们发现不管怎么转，它是不动的，因为我们的星座盘就是把这个模型，老师有练过的，请不要模仿我这样。如果你们要来跟他培养感情，怎么办？不要抱在手上玩，因为蛮重的，摔坏一颗要1万块钱啊！所以麻烦各位都把它放在哪里？桌面或地面放稳，再开始操作，懂吗？因为老师有练过哈，而且要让后面同学知道我在干嘛。后面几位，你们自己跑到最后一桌的吗？也是要听课哈。好，请各位看这边。我们这个星座盘就是把这个模型拿起来，对准天球北极去做投影。当然不是直接投影而已，它还要向外散开嘛，这样方位才会是正确的。所以有用到麦法或投影法，不会就算了，没关系。但重点是这个轴不动，对不对？所以天球北极就是一个定点，看起来是所有星都在让它转。那其实我们都知道，这是地球自转的结果。地球自转，所以它的星空是会让它转。好，那这个是天球北极，是整个星座盘的中心点。不管你在哪一个纬度做，在北半球来讲，一定要认准这一点。如果我们现在是南半球澳洲哪一个星座盘，那个暗戳的位置扣住的就会是哪一个点？就是天球南极。北半球看得到天球北极，但是看不到天球南极。那反过来讲，南半球它对准的就要是天球南极，就反过来了哈。好，现在请各位看一下。星座盘正中心不动的是天球北极以外，另外有2个标记的大圆形，分别是天球赤道跟黄道，各位把它找出来。你有看到你的星座盘上面，这个刚刚写过了，你有看到你的星座盘上面有一个红色圆形吗？找到了吗？好，你翻背面偷看一下，像我这样子，你看一下背面，有没有发现这个红色圆形的圆心刚好在哪里？是不是刚好在天球北极？因为它就是我们划分北天跟南天，也就是地球赤道延伸出去这个红色胶带，刚好把天空分成2半的这个红色胶带。这个红色胶带就是天球赤道。为了跟地球的赤道做个区别，我们多加2个字上去哈，天球赤道。没听懂的参考荧幕，找到正确的空格把它填上去就好。还有一个黄色的圆形。荧幕上，因为老师是用他提供的那个电子星座盘印的，所以它是绿的，里面是黄色虚线，看到吗？那个黄色虚线圆形有没有跟红色圆形重合？有。重合？没有嘛，是2个不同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是什么东西呢？那个叫做黄道，是太阳1年当中在天空上运动的轨迹。讲白话文就是。太阳是不是一颗自己会发光发热的恒星？但是我们站在地球上以为它不动嘛，以为我们自己不动嘛，所以我们就会把太阳看起来去看，它是跟星座的位置会产生变化。原因是因为我们地球除了自转，还会绕日公转。但是为什么黄道跟赤道没有重合？小时候学过吗？因为地轴是倾斜的，倾斜地度23.5度，所以黄道跟天球赤道并没有重合。大概夹了23.5度角，而2个有没有交点？2个圆有没有交点？有，交于哪2点？春分点跟秋分点。你配合课本28页，它有帮你标示黄道跟天球赤道，另外它的交点帮你特别标示，有看到吗？春分点跟秋分点。那立体来看的话，这个模型上面有帮我们印了一个。黄色的圆形就在这里，这个黄色的圆形有看到吗？这个黄色圆形跟红色圆形交了几度角？23.5度。然后太阳公公每天会跟每天这样移动哦。像昨天是秋分，昨天是今年秋分，太阳在这个焦点上。然后今天开始是白天越来越短，应该说白天会比夜晚来的短，对吧？哈，然后它就开始往这边降下去了。3个月后，它就会降到哪里？冬至点，再过3个月就回到春分点，再过3个月就又回到夏至，然后再过3个月又回到秋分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黄道跟赤道没有重合的哦。那投影在平面上，就是各位看到的黄色虚线圆形，这是所谓的黄道。换句话说，
星座盘上面是印了很多构成星座的恒星，也印了星团或银河系，有没有看到一个淡淡的土白色的？那个就是银河。那它有没有印月亮、金木水火土这些行星？没有，因为它在变化太大，你印上去也没用，下个月就不一样了，明天也许就不一样了。像电子的那种星图软体是有的，它会动的嘛。像这种印上去是白印的，但请不要忘记了，星座盘里面有没有印太阳的位置？有，只是太阳不是固定一点，而是一圈的。一年会在上面绕一圈，所以一天大概会差几度？一天太阳的位置会跑几度？一年一圈嘛。那一年是365个366天。所以一天大概会差0.986度，无聊就当1度就好了哈，1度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地球其实会绕太阳转，一天绕1度，所以感觉上看起来太阳会在星座之间移动，一个月会经过一个黄道星座，一年每一天都会在天上不同位置，但它很有规则，它会在黄道上，这就是黄道的意思。所以老师在表格在那个学习单上面有写，那是太阳在天球上的视运动轨迹，请参考28页。28页课本那个学习加油站介绍的天球模型，上面有介绍这些很重要的天球北极、天球南极这些啊，甚至还告诉你坐标怎么看，明白吗？那至于黄道与天球赤道的观念也是要会，这些是其中还会用得到的。后面有很多图都会用到天球的观念，像下面有一系列图形，不二之石是印了北极。北回归线跟赤道地面看到的天空变化，这几张图也是画重要记号，把不二之石先画重要记号。今天没空讲，我下礼拜会讲哈，但是我们稍微用到它。重点来了，我刚刚一开始就讲，这个星座盘能不能讲到别的纬度要？不行的，因为这个地方北极星的仰角几度是要配合当地纬度来做的。刚刚有个空格，应该还没填到。我们现在看到天球北极，也就是北极星所在那附近，它的仰角是几度？你们看图，看你的星座盘，它在东西南北哪一方？是正北方，仰角大约几度？就是它上面标示的，这是在哪一个纬度做的星座盘？北纬25度做的，所以你就写25度就可以。这个角度会随着地点而不同。如果今天我们在北极，请抬头看看这个模型，老师拳头握住这里是天球北极，附近是有个北极星。你想象里面，你站在里面这个地面上，可以吗？如果长这样的话，这就是北极的地面跟天空。在北极的人会觉得北极在哪里？在头顶正上方，仰角90度。那如果是在赤道，跟北极就会差90度，他就会感觉赤道的人会感觉天极就在地面上，星空会这样运动。你当然不是抱这样做，你可以把它放在桌面，放稳，然后把那个大螺丝调松，调到赤道来看。调到赤道，你就会看它整个平了。不过它没有设计好，设计好应该整个打平你在赤道就会看到这种结果。像图2之10，就是29页右下角那张图，赤道的地面跟天空。那如果你在台湾嘉义地区，就是北回归线几度？23.5度，你就调到23.5度，可以吗？那天空就会地面就会长这样了。所以天空的结构先认得，再来研究地球是圆的嘛，所以不同纬度的星空就会有差异。讲这个都要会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的星座盘要做这样的设计，配合星空跟我们观察的地点，还有观察日期跟时刻，所以其实严格来说是相当复杂的。但我们要学会的不用那么复杂，但至少你要能够认出它的结构来，现在请各位看图，有没有发现黄道、赤道有一个焦点在这边露出来给我们看到了？是春分点还是秋分点？看星座盘说话。有没有看到春分点3个字？春分点代表春分这一天太阳在这里，秋分点就是太阳秋分这天在这里。那有同学就问我老师，这是9月23号晚上12点为什么这边不是标秋分点，而是标春分点？不要忘记了，如果是秋分，半夜12点会看到太阳吗？不会嘛，所以秋分点现在在下面遮住了，秋分点在下面嘛。那你上面看到这个春分点，太阳不在这里。太阳是3月
21号在这里，但是这个时间跟这个时间是不一样的啊。等一下我教你怎么看时间，你就知道意思了。好，总之这个可以用来看星星，那专业人士还要可以看太阳，包括太阳的位置、时刻、出没时刻等等，都可以用这个来看。有空我再教你们看太阳，因为我们这学期课的第2章没有特别介绍季节、四季变化，那高二我们就会来教了，所以我们就暂时先介绍到这边。我们还是回来看星星的部分。来，现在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椭圆形，类似椭圆形的窗口，是不是透明片上透明的，让你可以看到那星座？这个椭圆窗的窗口，春分点要会找哈。这个椭圆窗的窗口，就是我们眼睛看得到的星空。这个时间点，9月23号晚上12点。随时间过去不同，当然星空会有变化。等一下我们会练习。但是请各位注意一下，如果这个代表星空，它是不是有变形过？你觉得它有没有变形过？我们坐在地面上看天空，它应该长成像这样嘛，一个半圆球一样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应该是圆的，如果照这样投影。可是没办法，它要配合什么？北极星，所以做了变形。这个洞的大小跟形状、挖的位置都要配合北极星就对了。所以现在请各位看这个边框，这个边框就是代表地面上的地平线。地平线如果照我们看，站在中间看应该是圆的，那它会把它变形变椭圆的啊。然后你在用这个星座盘的时候，操作方法，假设我们现在这样摆，像老师这样荧幕这样竖起来的，这代表面对哪一方在看天空？北方。抬头看前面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地平线，看到吗？这个地平线是北方地平线。然后标准做法，我们看星空，星空在哪里？头上嘛。所以你应该举起来，这样会更标准。来，你如果举这样的话，北这个是会朝前还是朝后？假设我们现在面对北方，都是朝黑板荧幕方向看。是朝前，那南是不是朝着后面的？好，放下星座盘。如果我们现在面对北边，后面是南边，没错吧？那右手是东还是西？东，所以你的星座盘上面就会印东。所以在我们整个边框上会帮你印好了方位。面对北方，北朝下，可以吗？然后面对南方，南当然就朝下，反过来啊，北跟南是反的嘛。在立体来看，注意看一下。你这样举起来看的时候，北跟南是不是应该有这么大，180度，对不对？但是画起来就是短短的，因为它变形过了，这样对吗？可是位置、方向、比例还是要符合，从立体变平面，所以这个南北要会先认。那我刚刚已经把步骤2.1的答案念完了，你就顺手写一下。当我们观看星空，调好日期时刻以外，是不是要对着哪一边看？很重要，要摆对。假设我们现在面对荧幕是北边，你对着荧幕看，哈，面对荧幕是北边，那你要北这个是要朝下，严格来说是朝前，对不对？那南就会朝后。那假使你面对南边看怎么办？就变成南朝下，倒过来了。面对南方就倒过来看，哈，那这个是面对北方的。来看一下地平线上的方位，你看一下你的星座盘，如果北朝下朝前是面对北方观看，那右手边当然就是哪一边？东边，而左手边就是西边，这样方位就会正确了。你如果把它放在桌面上看，就会怎么看怎么怪，因为它跟地图是反的。地图上的方位是跟这个星座盘上的方位是反的。为什么这样？因为地图我们是俯瞰地表嘛，对着地表看的嘛，而星座盘是看星空的，所以你要拿起来举起来看的。所以它必须要配合实际的方位做了这样的设计啊。所以它的方位不要标错哦。以前学点很容易漏写，你们注意一下。学习单步骤1里面那个有方位的空格要记得填，不要漏了。好，再来，请各位找到，我教你一个简单技巧。万一考试你看到星座盘的图片，它不见得是台湾的星座盘，也许是别的国家的，哈。换句话说，考试的时候你不能拿星座盘出来对以外，你要能够判断它是哪一个纬度的。我教你技巧。它这个变形的设计是这样做的，把东西跟南北连起来。你们看一下你的星座盘，不用拿笔，拿眼睛就好了，用手稍微比一下就好。东西南北连起来，是不是刚好有一个焦点？那个焦点就会在暗后的位置，看到吗？这就是它为什么要变形成这样的设计，这样可以吧？好，它的规则就是东西南北，有吗？
所以你发现吗？一半一半的位置不是正东正西哦，南北没问题哈。南北切一半是不是东边跟西边星空？抬头，你真正空间还是要认的。正北后面是正南，这样画一个是不是刚好把天空分两半？但是正东正西是这样分两半吗？不是哦，是偏的哦。这边反而是标东南跟西南嘛。老师要你填的空格在下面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是歪的嘛？为什么？就是要配合北极星。所以它设计不管在哪一国，都要东西南北沿线可以交在北极星上面，有这样的变形跟设计。好，这个要认得，才不会读错方位。好，那星空中的最高点，我们把它叫做天顶，这是北极星哈。有没有在天空中的最高点？有吗？仰角刚刚讲过几度？以台湾的星座盘来讲，是25度。抬头。小时候玩过吧？25度大概多高？是不是用拳头？手打直是一个拳头大概10度，所以大概只有这么高而已哦。头顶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可以吧？所以我们台湾的北极星有没有在头顶？没有，只有在哪个地点才看北极星在头顶？北极哦。那我们的头顶在哪里？在星空中的中央，没错吧？所以你要找到天顶。天顶啊，找天顶的方法是这样做。南北连线的终点，那就是天顶所在。现在我帮你印好了，你看你的星座盘，透明片露出来的椭圆窗，是不是有帮你印一些蓝色的线？对。当做仰角高度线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些椭圆线上面就有标示刻度，15、30、45、60、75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那个点就是90，它是帮你印好了。考试如果没有帮你印怎么办？你就找南北的终点就对了。那个位置就叫做天顶，请抬头。假设那是正北方地平线，那边是正南方，这样画一个子午线过去，是经过我们头顶，这应该有几度？这个半圆形是几度？180嘛。那它的一半是刚好在我们头顶了，这就是找天顶的方法。立体是这样找嘛？那平面图就是把南北连线取终点，这就是头顶。仰角几度？头顶仰角几度？90度。我都一边在念答案，你就顺口写一写哦。好，那如果本来就会，就把它填一填。好，这就是星空中设计的方法。所以在外盘上要配合观察地点进行设计，做了方位的标记，跟方仰角，我可以透过这些网格帮忙。万一没有网格，就自己估计。地平线就是仰角几度？地平线0度，地平线0度，然后仰角我们都是0到90去分就好了，不要超过90，都是找那个小锐角的部分，看到吗？比如有一颗星在那边，我们讲的角度就是地平线当它的仰角，我们不会去讲这一头的，好不好？虽然意思一样，但是这样更麻烦，看到吗？所以最高点，我们头顶的最高点，天顶仰角就是90度，所以你们现在看这个就可以发现。现在有一颗星或星座很靠近天顶，老师就这样考你哦，你就要会这种题目，看到吗？好，这是我们关于星座盘的基本结构。外盘还有一个设计，你看一下那个纸板部分是帮你印的一年的每一天在上面，这是模仿地球绕太阳一圈是要1年，同一时间地球是会自转，而自转1圈要多久？大概1天24小时嘛。所以这边透明片上面是有标时刻。你们现在读一下，它的时刻是从几点印到几点？就是从下午5点印到隔天早上的7点。但不要忘记，一整圈应该多久？天空这样变换一圈应该多久？是地球自转1圈，应该24小时。可它为什么只有印下午5点到隔天早上7点？因为它大部分都是用它来找星空嘛。那白天是太阳太亮，天空太亮了，所以根本没办法看到这些星座。所以它只设计了晚上的时刻。那我们1年当中在台北，夜晚最长是哪一天？春秋跟昼夜很长，学过吗？夏至是白天最长，夜晚最长的是冬至。台北的冬至大概有14个小时黑夜，讲白话文就是5点天就黑了，到隔天早上7点才天亮。所以你只要印了这一天可以用的，别天一定夜晚都比它短，都可以用。但其实整圈是多久？24小时。所以我现在要介绍怎么看太阳。太阳的时间怎么找？我简单介绍一下哈。太阳是不是在白天看？好，所以你要找太阳的话要这样做。
来看这边，刚刚我讲这个点是不是叫春分点？刚才看到春分点，你们的星座盘上面春分点还在吧？春分点代表春分这一天太阳位置哦。然后春分这一天是3月21，以我们星座来讲，你就往这个方向对过来，对到星座盘中心，是会跟这个黄道有一个交点，这个就是太阳公公所在。那这个时候什么时间？看这里，这里是不是帮你印了一个南这个字？但是我们帮你印时间刻度没有，但是你心里面知道这一整圈24小时嘛，所以你看北这边的字是不是对准晚上12点？那南这个位置应该对准几点？虽然没有印刻度。是应该正午12点，那正午12点，太阳是不是经过我们头顶这条子午线？太阳升落的最高点是正午，没错吧？那今天如果是4月2号，太阳就在这里，把4月2号跟星座盘中心连起来，会跟黄道有交点，对不对？太阳就跑到这里了。那如果是5月2号，你就这样做。我刚刚没错，5月2号就画这里，然后太阳公公就会跑到这里。注意哦，老师画的太阳公公是在哪边画的？黄道上，因为黄道是它的位置嘛。那如果是6月2号对准星座盘中心画过来，也会找到。如果你仔细看，你就会发现太阳好像这样跑的，而且它会经过双鱼、白羊，也是牡羊座，然后跑到金牛座，看到了吗？所以我们常常讲，太阳每个月是不是经过不同的星座？因为地球会绕日公转造成的结果，请各位参考课本的回头。30页介绍太阳公公一年会在黄道12星座走一圈，对不对？它每个月会经过一个星座，讲的就是这个图，可以吗？那我们看起来太阳就会在这星座间不断的移动，每个月都会经过一个不同的星座，它刚好一年经过12个，我们称为黄道12宫。那其实这都跟地球自转、公转有关联的观念。那我们今天会再练习这些观念。那个课本里面原理不懂的，我上课会教，请各位把这一页的图2至11、2至12都先画重要记号。今天来不及讲完的，下礼拜会把它原理完整讲清楚。然后我们今天讲的课本内容主要是针对2至2，然后我们下礼拜会回到2至2跟2至1把它讲完整。听好了哦，命题老师告诉我，期中考虽然还早，对我们来讲，这还有3个礼拜，但是如果你打算开始准备理科的，第一章可以读了。第一章老师有介绍3个重点，一个就是相对年代性年奥会，一个是放射性纪年法，对不对？另外一个是什么？地球形成到演变的历程嘛。我有把这3段上课过程的，老师一边在讲，一边在录，我把它放到网站上了，你们进 Classroom 可以看到我把它做好连结了。到地科网或者是部落格也都可以看得到。你们如果要开始复习，可以参考。第2章考试重点放在2至1跟2至2这2个小节会考比较多。然后2至3到2至4属于宇宙学的部分，你们可以参考物理课本。然后太阳系嘛你们也可以浏览，把题目做一做就好了。2至3到2至5相对的就是考你手上的题目为主，但是2至1、2至2会考比较多，请留意这2个小节。所以今天开始上的内容，各位专心把它学会。好，下礼拜我会把原理再讲一次，让你更清楚。现在到这边为止，请问各位，你的手上的学习单写到哪一个步骤了？步骤1写完了吗？步骤2.1写了吗？好，那现在我们开始做天空定位，也就是每一颗星在天空上是不是不太一样的位置？我们要把它的方位仰角读出来，开始做步骤2.2。这个表格各位要把它完成，需要做一点思考。第一个思考是这3颗星，我们先把它找出来来，你现在先不要转，你看一下，你的星座盘上面有没有在西方，就是左手边这附近找到有一个星叫做织女星，找到了吗？它是什么星座的？天秤座，找到没有？然后这是10月，这是昨天半夜12点，
今天晚上也是这样，只是这两天天气都不太好，你可能看不到。哦，有没有看到有一颗叫牛郎？牛郎星什么座？天鹰座。那有没有看到有一颗天津市？天鹅座？有吗？我忘了把那张剪下来，因为它影片里面也没有。你有看过16个夏天吗？你们现在不看电视的哈。那个有很多人很喜欢用星座把妹，好不好？把得到吗？把不到。那个。但是至少现代人是把不到的啊，你就听听就好了，因为大家都应该要会了，所以你先学会，就避免看到这种招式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个看多了，哎，这3颗在夏天夜晚很容易在天空上整晚看见它。有没有听过牛郎织女的故事？有没有看到牛郎织女中间有一道淡淡的那个银河，可以吗？好，另外有一个天津市是哪一个星座？天鹅座。牛郎织女、天津市这些都是中国古代的称呼，但星座名称还是用西方星座名。我们的星座盘是东西合璧的哈，像西方就把它叫做天琴阿尔法，用阿尔法、贝塔、伽马来定义星星的名字编号。那我们是有特别要求赋予它不同名字，比如牛郎叫河谷2，或者我们俗称牛郎；织女1就是我们俗称的织女星。好，那像这个星，现在是9月，已经秋天了嘛。所以到晚上12点它是快要落下了，没办法整晚看到它了，但是晚上还是有机会看到它，没错吧？可以吧？但在夏天它几乎整晚可以看见哦。然后我们来练习看一下夏季的星座，但是要请各位换个时间来填写哈。我们换个时间，一下啊，翻错了，翻错面。好，请各位换一个时间，换成10月1号晚上8点，就会跟荧幕长一样的。我讲过了，用星座盘一定要先做好的事情。第一个，调好你要看的时间跟日期；第二个，要面对北方、面对南方用正确的摆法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都还是先请各位面对北方，像荧幕这样吧。然后你的日期时刻有没有对准？对照一下，你的画面就跟我长一样的。来，现在请各位找一下天空上很清楚的这3颗，哪3颗？夏天大三角。牛郎织女跟天津市找到了吗？好，那你要填这个空格的时候，不要填错格哈。哪一个星是在天鹰座？牛郎，你不用写星的哈，就写牛郎就可以。好，然后这3颗星，来，我把它放大一下画面哈，你看一下屏幕上，你有看到织女星吗？有。天琴座顺便写一下，牛郎。还有天津市都把它写上去，但是你不知道填哪一个，不要填错格哈。老师是分别留一个资料给你判断，有哪一颗是在正北方，哪一颗在正北方？天津市。好，我教你们读一下方位的方法，这个你把它学会才不会读错哦。请注意，读方位要从哪里读？从天顶往这颗星连过来，然后连到地面。听懂我的话吗？就是你找的时候不要从地面找。你要先看到这颗星哦，比如说天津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从天顶往它延伸到地面来对方位，哪一方？北方的是哪一颗？天津市，你就填到正确那一个空格哈。那你看一下织女，应该填最上面那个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看一下这边，看一下织女在这里，可以哈。来，刚刚题目忘了叫你们写，你们要记得写哦。步骤2.2题目表格上方是不是有个空格？这3颗谁最亮？你怎么知道？感觉。看图例，一个是0等星以上，一个是2个1等星嘛。0等亮还是1等亮？数值越小越亮，可以哈。所以你把它写出来，它用星星记号的嘛哈。来看一下这里，如果你要写方位，应该怎么写？从天顶往织女星延伸过来，然后拉到地面，你对到什么方？最靠近的那一条方位线是什么方？是西吗？找一个最靠近的。我们的星座盘是标示的东西南北以外，还有标示8方位，东北、东南、西北、西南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找一个最接近的来写。你会觉得应该写西还是西北？不要写错哈。仰角大约几度？它是不是刚好在60度这条线上？看这个椭圆线来读仰角，可以吗？
好，牛郎最容易读错，留给你们读，不然每次都有念答案，你们意思哈。你们把牛郎做完，休息一下，上课钟响准时就位，我们准备做背面的动态的变化哈。